个车都是几乎擦肩而过。这下大哥要注意安全了。朋友们，你们要看到，斜立着开，我的他都不稳。哇，这个帅了，这个太帅了！哇，这次别人更近了，哇哦！漂亮！哇，这么快了吧？哇，360码超车了要！现在，对呀，46出来了。不可能，这不是司机。你要有人在开吗？你那辆车里还有人吗？这人趴在了车顶上。你要干嘛？哇！还带拐弯的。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认识他们。哇又来！有！撑住，撑住！哎，我们也摆个造型跟他们招手，来来，我们加油！